大家好，我是阿光。为什么饭店里面的醋溜白菜这么好吃呢？其实做法也非常的简单，这样炒出来的醋溜白菜上桌比红烧肉还受欢迎。如果平常你也喜欢吃，今天就跟着视频一起来了解一下具体是怎样做的吧。又到了吃大白菜的季节，老人常说百菜不如白菜，大白菜含有丰富的膳食纤维和叶绿素，经常食用对身体非常的有益。接下来我们把根部切掉一部分，然后很轻松的就把白菜叶全部掰下来了。现在的大白菜也比较便宜，我们这边才5毛一斤，你们那边多少钱一斤呢？把所有的白菜叶像视频中这样全部掰下来，接着我们就放在大盆中，用流动的清水把白菜清洗干净。因为白菜在生长的时候是一片叶子一片叶子包起来的，里面难免有一些虫卵或者是细菌，我们一定要像视频中这样反反复复的清洗2遍，然后在流动的清水下冲洗干净。接下来我们就把白菜叶给下刀，像视频中这样把白菜叶和白菜帮分开来。很多朋友在炒大白菜的时候，白菜叶和白菜帮一起炒，那样白菜叶已经炒烂了，白菜帮还没有熟，所以我们一定要把它们分开来，因为它们的成熟度不一样。全部像视频中这样，我们再把白菜帮切成厚薄均匀的片，我们也不要切太薄，大约在 0.5 厘米左右就差不多了。如果切太薄的话，吃起来口感不好。全部切成视频中这样就差不多了。把切好的白菜帮放在提前准备好的大碗中。接下来我们要来处理一下，往碗中加入1勺食盐，用我的左手抓拌均匀，充分的使所有白菜帮表面都能够裹上食盐，抓拌均匀，腌制10分钟左右。接下来把剩下的白菜叶撕成小一点的大块，白菜叶比较鲜嫩，我们尽量的撕大一些，如果撕太小的话，那样炒出来的成品不好看。全部撕成视频中这样的大小就可以了。把处理好的白菜放在提前准备好的肉塞里面，控干水分备用。接下来我们简单的准备一些配菜。炒大白菜我们离不开大蒜，准备一小把去皮的大蒜切成薄片，大蒜可以增加大白菜的蒜香味。全部切好以后放在准备好的碗中。接下来我们再准备一小段大葱，首先把大葱对半切开，然后切成小条，最后全部切成稍微长一点的葱花，切好和蒜片放在一起。下面我们来调个碗汁，空碗中加入1大勺的陈醋，然后再加入少量的红烧酱油，接着我们再加入小半勺的蚝油，然后再加入小半勺的食盐调味，接着再加入小半勺的鸡精，然后再加入少量的白糖增和一下口味，最后加入小半勺的玉米淀粉或者是土豆淀粉，加入小半碗的清水，把所有的调味料完全化开，用勺子充分的搅拌均匀。提前调好料汁也是节省炒菜的时间，充分的搅匀放在一旁备用。醋溜白菜少不了干辣椒，我们准备一些干辣椒清洗干净，然后我们再剪成小段。醋溜白菜加入一些干辣椒，香辣味十足，而且吃起来更有层次感。全部处理完放在一旁。现在的白菜梗也腌制的差不多了，同时腌出了很多的水分。白菜帮通过腌制以后可以去除里面的苦涩味。白菜帮通过腌制以后怎么弯曲都不会断，吃起来的口感更加的爽脆。接下来加入大量的清水，我们把白菜帮清洗一下，这一步的目的是去除白菜帮里面的食盐，这样我们炒制的时候就不会太咸，然后再用力拧干水分，这样方便入味。
这里我们一定要拧干一些，全部处理完之后放在准备好的盘中。下面我们开始操作，准备一口锅，往锅里面加入多一点的猪油。正宗的醋溜白菜我们一定要放猪油来炒制。猪油融化以后，我们下入蒜片和葱花，然后把干辣椒也倒在锅中，开小火把所有的食材炒出香味。接着把控干水分的白菜帮也倒在锅中，这里我们要开大火，不停的翻炒，充分的把白菜帮表面的水分炒干。这里我们一定要开大火，不然的话白菜帮很容易出水。用猪油来炒制大白菜，吃着都有肉的香味，这也是饭店不外传的小技巧。大约翻炒1分钟左右，接下来我们就把白菜叶也放在锅中，再次开大火，不停的翻炒，这个过程大约在1分钟左右，充分的把白菜叶表面的水分炒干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视频都看到这里了，借您发财的小手点个赞再走呗，您的每一个点赞留言都是我前进最大的动力，非常感谢您一直以来的支持与鼓励。接着把调好的碗汁全部倒在锅中，继续翻炒均匀，把所有的白菜炒至入味，使所有的白菜表面都能够裹上薄薄的料汁。很多朋友炒大白菜的时候喜欢直接下锅炒，其实那样是不对的，我们一定要把菜梗和菜叶分开来，这样炒出来的大白菜成熟度才一致，吃起来的口感也更加的爽脆。大约翻炒个10秒左右就可以出锅了。一道营养又美味的醋溜白菜就这样做好了，是不是非常的简单？如果你也喜欢，就赶紧收藏起来试试吧。这样炒出来的醋溜白菜酸辣开胃，主要是操作还十分的简单，厨房小白都能够轻松的掌握。简简单单的醋溜白菜，你把它做好了也是一道大硬菜。稍微总结一下，白菜梗我们一定要提前腌制一下，白菜叶下锅炒的时间千万不能太长，只要记住这2点，你也可以做出比饭店还好吃的醋溜白菜。如果今天的视频对您有一点点帮助，就麻烦点赞、收藏、留言并转发出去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简单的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吧。